踢足球好简单，踢简单嘅足球系最困难嘅。足球嘅战术日新月异，千变万化，从旧时嘅双翼齐飞、高跳大棍，到千禧年代嘅铁桶阵防守反击，到而家最流行嘅高压逼抢、快速完成进攻，呢啲名词好似都反映住足球嘅进步一日千里。甚至乎坊间有啲人会话咩突破足球理论，但喺我睇起上嚟，足球理论其实十分之简单。足球系一门默契、空间、时间嘅艺术。怎样将球场上面的11个人发挥到最淋漓尽致，这个就是最重要的学问。而在球坛里面正正有一间这样的实验室，两位科学家高鲁夫、米高斯，他们利用这个实验室研发出现代足球的基础，改变球坛。自此这间荷兰学院亦都名满天下，培育出多位的青年才俊、惊世球王，令他们能够自给自足，无需要一掷千金，四度称霸欧洲，这个就是他们最好的成绩表。他们或者是整个欧洲最有风格的球会，他是我们今日球会档案的主角，足球实验室阿即士。大家好，我是 Ryan， 欢迎大家收看久违了的球会档案。今日等我带大家去到阿姆斯特丹看看属于阿即士的故事。荷兰全世界其中一个最自由的地方，合法的红灯区，随处可见的大麻，这些对于现在正在封城的我们来讲，是比起幻想中更加遥远和遥不可及的。灵感来自生活，创意始于交流，风车之国的自由空气总是令人心旷神怡。他们即使是在咖啡室都能够孕育出名流青史的球队。一位名叫 Forrest 的荷兰人，他和几位朋友在1896年的时候开始研究在阿姆斯特丹组建一间球会，终于在1900年的3月18号，即是122年之前，在阿姆斯特丹的东印度咖啡馆， Forrest 宣布这间球会正式诞生。他们将这支球队改名为 Ajax， 这个名字取自于希腊神话中的英雄，他强大、强壮、无所畏惧，非常聪明，最重要是他战无不胜。他们将这些希望寄予球会，不过一味的乐观和祈求一切顺利，这点是愚昧和幼稚的。因此他们亦都将阿姆斯特丹旗帜中的红黑色这些元素加入球队，希望他们能够秉承旗帜中的精神，无论遇到洪水、火灾、黑死病，阿姆斯特丹人都是能够在逆境中撑过去。自此希腊人就背负着这种精神，穿起这件球衣，开始称霸荷兰的征途了。成为王者的旅途并无捷径的，希腊神话中的英雄没有经历过考验，没有得到神的庇佑，都没有办法名垂千古啦。阿即士他们的开始并不顺利，他们花了11年时间先登上顶级联赛，创会头50年经历过不少的高低。他们第一个突破点来自于聘用英格兰籍教练 Jack Reynolds， 他为阿即士这间球会撒下了成功的种子，他是第一位兼顾一队和青年军训练的教练，自此统一训练模式亦都成为了这间球会的传统。有趣的是，这个传统在他的家乡大概100年之后才跟随。专业的训练和纪律，更多的训练节数，由于训练模式相当接近，年轻球员也都更容易能够衔接上去一队，这些对于当时的荷兰球坛来讲都是革命性的。他令到整支球队都焕然一新，最高峰的时候试过1917-18球季完成不败夺冠。在他任下，阿即士得到了7个冠军、5个联赛冠军。这位英格兰教练带来了阿即士的地基，令他们的成功维持到1945年。他们在这段时间的成功亦都收获了大量的球迷，当中包括很多为了避免战火逃到阿姆斯特丹的犹太人移民。阿即士亦都因为这样被视作是犹太人的球队，不过要来的始终都要来的。第二次世界大战开打，生灵涂炭，百业萧条，荷兰自然都没办法独善其身啦。大量犹太人居住的阿姆斯特丹更加是纳粹军重点攻击的基地，亦都正正是因为这个原因终结了阿即士的盛世。在第二次世界大战过后，很多犹太球迷丧生，门票收入大减，经济不景，导致球队不愿意跟随欧洲其他球会的脚步职业化，很多球员亦都因为这样而选择出外闯荡，赚取更多钱。结果阿即士的多位主力流失，实力一落千丈。这段黑暗时期维持在1940年到1965年，25年里面只有3个冠军，情况大为倒退。1965年的时候，他们甚至卷入了户籍漩涡，这位希腊英雄面临真正的危难。在荷甲面对 GVAV 的时候再次落败，但是一位阿即士清洁工的仔为这位脆弱的英雄带来了希望的火种，他在地标战攻入了一球，揭开了传奇的开始。这位少年叫做高鲁夫。
We've worked together, I think, about 11 years, 12 years. Michael was a big help because he arranged the organization outside the field and I could arrange it inside the field. 1965年，亞即是革命性的一年，狂傲的天才、睿智的將軍帶領著停滯不前的亞即是重新起步。他們不止重新起步，這隊組合超越時代。在新任班主上任之後，他們立心改革，亞即是聘任了全能足球之父米高斯上任。曾經是亞即是球員的他，對於球會的架構了如指掌。他知道球會雖然掛名成為了一支職業球隊，但很多球員其實都沒有足夠的薪金去養活自己，因此他一上任就要求大幅調整球員薪酬。第二件事，他就重新提拔了一些年轻球员，他马上就将高鲁夫带上一队，或者就好像大台理论一样，最佳的拍档一开始都是不咬言的。米高斯以军纪严明闻名，对于细节的要求尤其严苛，但是高鲁夫呢，半场食烟、训练迟到，从来都是跟随自己的直觉踢波，永远都不会被球队安排的位置所规限，这一点令到米高斯十分之头痛。但他从小就已经认识高鲁夫，知道他的实力，所以他决定先将他提拔上来，然后再加以提点。他亦都因此对于高鲁夫的要求尤其严苛。不过正正是这种严苛和自由的矛盾和冲突，奏出了优美但不规律的乐章。这些旋律一方面来自于球员对于高鲁夫的倾慕，他们见到高鲁夫在球场上面翩翩起舞，急不及待希望一起将球场变成公园，一起洒落。另一方面，他们又受制于米高斯的铁腕政策，成为了全职球员之后，他们接受更加严谨的训练，锻炼出出色的纪律和专业性，令到战术执行更加出色，提高了稳定性。最终这班以高鲁夫为首的年轻球员成功协助亚即士重夺联赛冠军，踏足欧洲。米高斯对足球的理解亦都因为高鲁夫开始刷新，全能足球的初型就是这样开始诞生了。凭藉着4-2-4阵式取得成功之后，他们并没有停下脚步，出战欧洲赛，这班年轻人保持自信和享受，这样就已经足够为以足球自豪的英格兰球坛上了一课了。欧联八强，他们面对着 Bill Shankly 带领的利物浦，没有人认为他们可以打败英格兰冠军的。这场比赛虽然被大雾笼罩，但就掩盖不到亚即士全能足球的真面目。这场比赛的雾大到点呢？大到连球员都不知几时是半场。亚即士的右闸在比赛期间曾经以为已经完场，想着走入球员通道，但结果被提醒之后，他走入球场，而个波又立刻传到过来，他串演右闸送上助攻。这个不是就是最好的全能足球体验吗？每位球员都能够代替对方的位置，这种无形的流动性和技术流杀到对方措手不及。欧联新丁亚即士5-1斩杀豪门利物浦，这个消息震惊欧洲，亦都是全能足球的初型第一次走入去大众的目光。凭藉着这种踢法，他们的进步一日千里。在1969年的时候，他们甚至打入了欧联决赛，可惜最后不敌经验老道如日中天的 AC 米兰，4-1被打败，没办法称霸欧洲。但失败亦都令米高斯茅塞顿开，他解开了枷锁，抛弃了模仿的影子，他决定为高鲁夫拓展出一种令他最舒服的战术。他决心要创造属于亚即士和自己的足球风格，全能足球这个字亦都在这场败仗之后正式诞生。Attackers and midfielders would defend, and defenders would build up an attack. And it all happened with a constant fluidity. So, of course, you could call this total football.高鲁夫这五年的进步，米高斯一直都看于眼内。望着他的天分，一开始米高斯选择重用，跟着是欣赏，最后他变成了重力。他决定为高鲁夫建立一支球队，高鲁夫的自由、大无畏、流动性启发了他，他因此定下了球队划时代的纲领，模糊了位置的重要性。总而言之，有空位边个都可以进攻，前锋是第一位防守球员，后卫是第一位进攻球员，他们尝试去统治比赛，踢出进攻足球。每位球员都要具备控球能力，大胆用球，最重要是保持流动性、自由度紧密。结果高鲁夫在这个战术下面终于能够发挥出最大的作用，他不单只是球队的王牌，更加是球队的指挥。他凭着他出色的足球智慧，在每个最恰当的角落出现，协助球队运行，球王随心所欲地组织，减少了无谓的上脚，无招胜有招，完全消灭了当时盛行的人盯人战术。对手好像在防守空气一样，根本掂不到波，然后突然间一下的变奏就杀到对手措手不及。这个就是一切的开始，变革性的足球，全能足球最初的理念。
理论经历了反复的实验，抛弃了旧有的思想，他们的方向带来了真正的变革，成为了欧洲现代足球的图腾。六年时间，米高斯带领降班球队登上欧洲之巅，高鲁夫令自己的魔法散布于整支球队。1971年，阿即士打败了家乡球队彭拿典内高斯，夺得了他们的首个欧联冠军。1972年，面对着主打铁链式防守的国际米兰，比赛一度陷于僵局，但高鲁夫的一头一脚就拯救了球队。之后在世冠杯，他们又打败了独立队，成为了真正的世界冠军。而在1973年，他们的晋级过程更加是一打三啊！八强4-0摧毁凯撒大帝统领打住清道夫阵式的巴伐利亚巨人拜仁慕尼黑，四强将20世纪最强球队皇家马德里打败，决赛面对斑马兵团，少数地他们陷于被动啊！但结果凭住出色的纪律和执行性，成功守住早段的入球，连续三次成为欧联冠军，追平皇家马德里的纪录。他们的胜利不是源自于金钱，而是理念，这亦都令到胜利来得更加淋漓尽致，威风八面。可惜这个冠军亦都是意味着黄金时代的终结了。假如比利和马拉多纳是足球圣殿的顶端，那高鲁夫就是指引人家爬上顶端的人。在完成了欧联三连霸之后，全能足球的理念响遍欧洲。1974年，荷兰凭藉着这种踢法，在世界杯成功杀入决赛，荷兰球王高鲁夫再次大战自由人毕根巴华。可惜这次凯撒大帝报仇成功，东道主德国打败郁金香兵团荷兰。荷兰球王高鲁夫亦都因此希望找到新的挑战。巴塞以破世界纪录的转会费带走高鲁夫，米高斯和高鲁夫在巴塞重聚，全能足球的灵魂就此植根于加泰隆尼亚，传统足球的宝典令他们重夺西甲。但在另一边厢，阿即士经历了领队离开、领袖出走之后，王国的没落已经变得不可逆转了。酒精、女人麻醉了他们的好胜心，怠慢的心态令到球队在内部分解，声色犬马的生活令英雄失去方向，欧洲三连冠的神话就此没落。在1974年至1985年期间，曾经四度失去了欧洲赛资格，好彩古人都有为球队留下救命符，就好像普罗米修斯留下火种给人类一样。你们还记不记得我一开始所讲的阿即士要求战术一体化？当年米高斯遗留下来的踢法和知识，正正是这间球会最大的宝藏。年轻球员在遵从着这个组训的情况下，用球、球商、基本功大大提高。帕金、列卡特这些鼎鼎大名球员，从小就在 The Togumus 锻炼出一身好武功。这些年轻球员在80年代促成了阿即士的中兴。而在1985年球王高鲁夫回朝执教的时候，他们的踢法就变得更加自信和有侵略性。1987年的时候，甚至试过打败莱比锡，赢得 European Winner Cup。他们的成功亦都是荷兰赢得欧洲国家杯的主要原因。当看似一切回到正轨的时候，爱好自由的高鲁夫再次选择功成身退，回到巴塞执教，将自己的理念发扬光大。而云巴士顿、列卡特亦都寻求新挑战，一齐前往了 AC 米兰散播阿即士的足球种子。可惜正当一切看似回复正常之际，1990年他们出战欧洲赛对着车路迪，主场的阿即士激进球迷抛下铁棒，导致到对方的门将受伤，结果球队被罚欧洲赛禁赛一年，并且禁止在主场出战三场，导致球队财政大受打击。除此之外，他们面对着死敌飞燕诺的时候，对 Mia 主场又遇上了死敌的炸弹袭击，结果球队管理层立心要撤换主场。连续两次的意外令球队遇上了财政危机，重上轨道的球队再次脱轨。但就在这个时候，一个划时代的狂人接受车长，利用青春风暴将摇摇欲坠的列车驶回正轨。一开始是 Jack Reynolds， 跟住是米高斯。阿即士第三次复兴的真命天子是云高尔啊！我知道你现在见到云高尔这样的样子，其实你都很难相信，但有时候个性偏执的人才能够取得成功。他打造出新一代的黄金一代，他并不是好像高鲁夫一样依靠直觉，他是一个真正的工作狂、完美主义者。无论是青年军抑或一队，他对于所有细节都是吹毛求疵。他尝试将全能足球的精神逻辑化，球员的要求不减，但位置的指令更加详细，训练根据系统性，利用科技研究体能。云高尔十分之清楚职业足球和学院足球的分别，在训练上面不再集中于一些用球训练，而是加强了一些灵敏度、爆发力、对抗的课程。这点亦都创下了欧洲足球的先河。
令到自家青训的年轻球员再次接轨。在91-92球季，他们就已经夺得了欧洲足协杯。他从下而上建立了一支球队，虽然因为还债的关系，他们被迫放走帕金，但阿即士都是人才辈出，能够轻易接棒的。云达沙、白连特、法兰迪堡亚镇守后防，戴维斯、斯多夫两位全能中场能攻善守，佐治、奥华马斯、列马伦闪电三叉戟，仲有后备席的古华特蓄势待发。这些球坛历史一面响当当的人物，在亚即士的青训营逐一诞生，他们再次打出了性感漂亮的足球。94-95球季，他们成为了历史中的唯一第一支在欧联和联赛全季不败球队，四强在阿姆斯特丹4-1打败拜仁慕尼黑，决赛凭着18岁的古华特一战定江山，打败当时的欧洲王者 AC 米兰。亚即士以一个平均年龄23岁的阵容拿到了欧联冠军，这班年轻人就好像70年代一样，再次用自己的方式证明了足球的定律。接下来的一年，他们更加再次打入欧联决赛，虽然最终被祖云达斯打败，但这个亦都是定义了亚即士第二次的黄金年代。亚即士青训再次誉满天下，名震江湖，可惜这亦都带来了不幸。在资本主义社会上面，优秀的人才和产品是会被叫走的。由于欧洲赛出众的表现，云高尔获邀前往巴塞隆拿接手卜比粒省，而众多年轻球员亦都因为他们出色的表现而被挖角。亚即士因为这样获得了大量的盈利，规模得以发展，而这个亦都成为了之后10年球队的营运模式。亚即士球员的质量仍然非常之高，前场产出过包括史尼达、云达华兹、伊巴希莫域、苏亚雷斯等的球员，而后防亦都有比利时三宝的华美伦、艾达韦列特、华汤根等等。可惜全部都未等到黄金时期，欧洲豪门已经带着巨额的支票抢人，球员们开始失去了信念，只是挂着望钱。球队为了获得更多的资金揠苗助长，球员亦都因为这样没了作为亚即士毕业生的那种自豪感，失去了报答球队贡献球队的抱负，个个都希望尽早外流赚取丰厚的薪金。他们十年里面起码入一次欧洲赛决赛的纪录也都因为这样而告终了。时代的价值观正在慢慢地冲淡亚即士的理念，这个时候球队的守护神球王格鲁夫终于忍不住出手了。在2011年分组赛4-0被皇家马德里淘汰出局之后，没错，即是拉莫斯和阿朗素洗牌那一场，曾经的欧洲豪门沦为洗牌机器，格鲁夫当然马上开炮了。他狠批这支球队比起1965年米高斯接手的时候更加差劣，过去10年他们已经换走了12位教练，无论是管理层抑或球员都不堪入目，即使他们拥有资金都是将资源错配，整支球队的架构过于复杂，冗员过多，球会政策朝令夕改，经常签入的二等球员，因此他在专栏里面表示自己将要重新建立亚即士，策动属于亚即士的天鹅绒革命，将亚即士的精神带回来。这项革命其实在两年前格鲁夫已经密谋紧的了，他受够了外行人管内行人的情况，所以他提倡将所有不识足球的人踢走，自己安排前球员带回来出任球队的高层，令球员能够重拾亚即士球员的荣誉感。当然这样亦都意味着本身的董事局成员将会失业啦，不过一开始这班董事局成员都是一笑置之，他们认为波牛根本不识得怎样去管理一间上市公司，但他们低估了格鲁夫的威力。在第一次拳斗过后，亚即士董事局全体总辞，格鲁夫如愿以偿成为了球队的顾问，但当然这个只是一个开始啦。旧有的主席和格鲁夫开始了接近一年的角力，主席甚至派出过云高尔大战格鲁夫，强行任命锦帅上任，令球队陷入矛盾。不过亚即士的上下结果都是一致地选择了格鲁夫，结果主席被迫取消任命云高尔，管理层亦都因为这样而被推倒，奥华马斯、云达沙加入了球队的管理层，球队亦都正式迈向了一个正确的方向。重组一支球队并不是一时三刻的事，这段过程会经历到痛苦、失败、争吵，尤其是他们要求的是一个长远的计划，这班前球员都曾经出现过摩擦的。但是当每个人都抱着同样的目标的时候，在理性的讨论之后都是能够得到正面的结果的。他们重夺了失落6年的荷甲冠军，完成荷甲4-8。不过正当他们打算再走前一步的时候，球王就要提早离职了。格鲁夫没有等待到这个成果，2016年3月，一代球王因为肺癌撒手人寰，魂归天国，大业未成，将剩下的责任委托后人。
2017年计划开始的第七年，告老夫对于进攻足球的期许终于实现了。有胆识的进攻足球，技术好、具备创造力的阿即士终于重现球场。他们在欧霸杯初试提升，十年人士几翻身。95年一战定江山的功臣古华特，他的仔都成为了大军名单的一员。这班童子军在欧洲开始做出成绩，接连打败斯奥克04、里昂这两支德甲和法甲的实力分子，接近了20年后再次打入欧联决赛。虽然最终面对着经验老道、踢法成熟的红魔鬼，被高空轰炸，最终都是无能为力，但他们距离目标已经越来越接近了。面对着这个情况，阿即士的管理层对症下药，对比起千禧年时代的弱石乱投，他们选择向一些阿即士的毕业生埋手，巴连特、泰迪、亨特兰这些毕业生合乎球队的理念，有了在外闯荡的经验之后回巢，亦都解决了年轻球员经验不足的问题，经验和活力拿捏出一个新的气象。他们不像巴塞一样盲目崇拜控球，他们减散了漫无目的的控传，他们从小到大培育的球商令到精于战术的坦根克在安排战术上面有更大的灵活性，他将球员的优点在细节上面加以善用，令踢法更加有层次和心思。面对压迫，他们有破密集专家迪庄；面对死守，他们有薛爷治的传送、云迪比的后上；防守又拥有迪列治的勇悍和白连特的包围。久违的性感阿即士完全体终于诞生。分组赛面对着德甲巨人拜仁慕尼黑保持不败，令他们得以次名出线。面对三连冠的皇家马德里，虽然首回合在主场一片争议声中落败2-1，不过落败的不忿令这班年轻人有更大的动力，利用速度和默契羞辱古老的王者。第一球正正是来自勇敢的逼抢，施耶治禁区顶火速跟进取得入球。第二球泰迪环传，汤川皇马后防利维斯推过古图斯一射破网，典型的阿即士进攻。华丽的进攻令球迷目不暇给，年轻人的志气将王者拉落神坛，4-1清脆利落解决皇马。八强对着拥有斯朗拿度的祖云达斯，纵使斯朗拿度倾尽全力都没办法挽回早技，杀入四强所有人都期待着他们更进一步，甚至连荷甲都为了他们让步去改赛程。再次面对英超球会热刺，他们保持着一贯的风格，在两回合入面大部分时间取得领先，甚至多次有机会扩大比数，但过于急躁的他们结果都是因为这样错失良机。相反，热刺多次的大难不死最终造成了卢卡斯成功救主，奇迹的舞姿戏法阻止了阿即士杀入决赛的希望。这批改革后之后的第一批年轻人就此在四强止步，虽然令人可惜，但他们已经令人看得出他们的志气和阿即士计划的成功。在这个球季完结了之后，这支球队的骨干又开始慢慢离去了，但你以为他们就这样玩完了？ Antony、Haller、Gravenberg 这班新一代已经成功接棒，今年他们在荷甲17胜攻入69球，失了5球，欧联6战全胜，4-0大胜蜜蜂兵团，气势比起当年有过之而无不及。这个礼拜他们将会对着奔飞加，即管看看他们能够更进一步。老实讲，在准备这一集之前，其实我对阿即士的印象大概都是 selling 级，但是当我看过了他们的历史之后，剩下的就只有对他们的尊重和佩服。试想象一下，如果没有阿即士这个实验室的话，告老夫和米高斯都不知道何去何从。咁嘅话，仲有冇地方俾佢哋实践全能足球呢？巴塞同西班牙亦都可能会因为咁冇咗黄金一代，哥迪奥拉都唔会带领到曼城统治英格兰。2010年世界杯更加唔会系西班牙对荷兰啦，因为佢哋当中嘅14位球员分别都系同巴塞隆拿同埋阿即士有关嘅。阿即士就是欧洲现代足球的先驱，球会的与时并进，兄弟班的情谊和荣耀，前人遗留下来的知识，对传统清分的执着，这些正正就是阿即士历久不衰的原因。无论足球抑或处理其他问题都是一样，假如因循守旧固步自封，最终只会原地踏步，冷静审视情况等专业的人处理问题，放弃将资源投放在不切实际的目标，将目光投放于国际，而不是盲目跟随土法，或者这些才是解决问题的最好方法。最近疫情严重，祝大家身体健康。如果喜欢这一集的话，可以 PayMe 支持一下，还有 Like、Share、Comment、订阅我们的 YouTube。我是 Ryan， 下次见。